行，你妈！哎呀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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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行
邓老公吃饱了，我再吃我的大餐。看样子老公吃饱了，该我吃了。哇！这什么玩意儿？你啥时候弄个鸡啊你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吃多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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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饺子我包的，钱是我挣的。Hello。真烦人，又抢我饭吃。双份的饺子我才能吃饱，你全部倒给你了，我吃啥？你吃大菜，大菜好吃。老公太自私了，一会有你好看的。你抱着盆干啥？我吃烧鸡。啥烧鸡？盆里边有烧鸡。那肯定了，老婆说的好像是真的，不行我要吃好的。我跟你开玩笑了，来来来，你吃饺子。我才不给了，我不要你。来来来来，我不要你了。你吃饺子，你吃饺子。你吃你吃你吃。我吃烧鸡，你吃饺子，我吃烧鸡啊、哦！我的。这就是你的烧鸡啊？有人给我的钱吗？啊，你吃你的烧鸡，我吃饺子。哎，我吃我吃。一会还有你后悔的，看我怎么治你。差点被老婆给忽悠了。你别笑，机会来了，我的烧鸡呀。小朋友，你真有烧鸡啊？没女的，你给我扔过。他妈去吧，没女的。烤肠。哎呦我的妈！帅气。你来吧。哎呀，你还来劲了，让你天天套路我，今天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好吧，你去拿那个大菜。嗯，你咋那么多事？你自己不会拿也没手呀、啊！快去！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
吐司的。我炸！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对不起嘛。先把鸡腿藏起来，就不会被发现了。原来把鸡蛋都藏碗里了。我要吃有鸡蛋的这一碗。老公，你都不等我啊？为什么等你啊？等你我能不吃鸡蛋吗？真是的。哦，嗯，哎呦我的妈！还想套路我？刚才都被我看见了。这个榨菜肉丝面真好吃。藏好的大鸡腿看来你是吃不到了。今天姐你不吃，你给我吃一个，你给我吃一个，给我吃一个。这是哪里来的鸡腿呀？今天又被他给套路了。等我一起吃啊，后面还有好吃的啊。啊，还等啥呀？这么多饺子。